个飙高音都是学动力火车的，有眼光，真的，真的。从小东路走九遍，我。欢迎林俊杰，谢谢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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大家好大家好，我是真的圆梦，真的、不是我们圆梦啦，不是不是不是圆梦，我真的是在那个听我们的歌长大的，对，听你们的歌长大，而且我不只是听你们的歌，我是唱你们的歌，学你们的歌，然后我的很多那个飙高音都是学动力火车的，有眼光，真的。真的，修炼爱情的悲欢，我们这些努力不简单，快乐连着泪水是一种勇敢。几年前的晚霞，几年后的月亮，为一张脸去养一身伤，也将想念我，我会受不了这样。哇，这个太棒了，好听啊！我们今天这个真的很开心，姐姐可以来担任我们的这个嘉宾，一起来！哦，从小东路走九遍，脚底下踏的曾经，你我的点点，我从日走到夜，心从回家到黑，我多想跳上车子，赶上新的台北。从小东路走九遍。穿过陌生人潮，搜寻你的脸。有人做的匆忙，有人爱的甜美，谁会在意擦肩而过的心碎？其实云安算我的表弟。很难相信，对不对？这么高，这么白，这么帅，怎么可能？我们上一次去吃饭，大概在去年的时候，我们去吃饭，一起吃饭，哎，他就跟我讲说，哎，我奶奶认识你，这样，他说认识我，还认识我妈妈，然后我就打电话给我妈妈，我妈妈说他是我们亲戚啊，确定吗？原来怎么？原来我们是有一点点这个，算是很远亲，但是是有血缘关系，所以算是我的这个晚辈了。各位，我们累了，请大家唱好不好？